吃牛牛，耶耶耶！今天吃牛排，还有意面。先把牛排吃完，再吃意面哈。你今天扮演的是红孩儿，这个你吃的是你爹。帮我看一下小孩吃饭，里面是阿姨哥哥姐看你的哈，乖吃哈，拜拜，拜拜。有爸爸好吃，有爸爸好吃，有爸爸好吃，大鸡一口，妈妈，好吃好吃，吃完爸爸，耶。妈妈，真的好吃。怎么啦？真的好吃。牛牛好吃呀，好吃你就多吃点，但是要嚼细的好不好？明天还给你做好吗？好。吃吧。胖丁第一次吃牛排肯定不能马虎，我给他选的是大品牌锅圈儿童牛排套餐，原肉切割不拼接，沙利维认证的手工捶打牛排，全熟也嫩乎好嚼。配料表很干净，给宝宝吃更放心。而且99元有24件，在家吃锅圈不止省一半。小白在家5分钟就能煎好配意面吃，营养健康又方便。加油，小孩！锅圈牛排。等，好吃，好吃。咩咩。刚刚。有爸爸好吃，有爸爸好，有爸爸出来啊！大鸡大鸡，有爸爸出来，大鸡大鸡，大鸡大鸡。钵钵鸡，今天吃砂锅菜，帮我看一下小孩吃饭，里面有叔叔阿姨哥哥姐看你的哈。我去休息一会儿，拜拜。拜拜。还有吧，我吃这个。这还是推。再看看。我还有这个。这个还是。这才可以吃。
粗粗的，还有有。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个，爸爸啊，拜拜。